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毛，欢迎来到蛋的工作室。那延续我们上一集呢，介绍到了气动手枪的始祖。那我们今天来介绍始祖中的始祖。当当，日本 MGC 的瓦斯气动手枪，大家有看到，这不是只有 G17 那么简单哦，它是更少见的 G18，红色18镜，是也可以这样说啊。那大家可以简单看到它的外盒，没有了中年大叔，变成更精简漂亮的盒子。没有劝到啊！有了，只是这样不行啊，被尼克骂。有了，好 ，OK， 好，我们进行开盒吧。然后是有压的吧？看一下。那它内容物呢，一样有手枪一把，弹夹，一样的铁氮气。它六角扳手有2只一个比较小的，一个比较大的。我们上次介绍的只有一个，那跟一包 BB 弹，绿色。内罐是什么？这个啊，它是瓦斯啊，我还以为是汽油，它是瓦斯。哦，干，还有枪副瓦斯哦。通常瓦斯你不是都要另外买？对，是比较以前的会有，不知道还 Power Bomb， 不知道还可不可以用。这个呢是它的说明书，那说明书是藏在保丽龙的下面盒子里啊，因为它是日本枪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哇，全日文呢？对，全都是日文，就是很可爱、老式的介绍。那这边有它的爆炸图啊，后面有每一个零件详细零件的价格，那方便你去跟公司订。但虽然订不到，因为 MGC 到了，都是日文。这也是，拿给我。还有大家看到 MGC 新宿店，哦，这我不知道是什么是有看得懂日文的观众，可以帮我再翻译一下。那这边就是本体。这边是它的左侧，一样 full marking， 就是跟正常一样的刻字。大家可以看到 G18 奥地利，然后它的口径。再来看到它的右侧，那这边一样有一个小小的 Glock， 还有它的甲的编号，还有。MIJ， 那它系统跟我们上次介绍的一样，但是这个才是最原本的东西啊。台湾那个是仿的，那因为这个型号是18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左侧面有多了一个选择钮，那这边就是单发，这边就是连发。那因为这个是真枪呐，是二代的外观，所以握把一样是这种直的。它的枪管呢是 G34 的长度，那上面有开了3个孔，跟大家所认识的 G18C 不太一样。大家知道是上面这边开孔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二代的话是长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试射吧。那先将它弹夹卸下来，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它弹夹的外观。郭老师又在喝可乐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你要不要喝一口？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喝可乐的。你看。太享受了吧，还加柠檬。郭老师喝可乐一定都是柠檬与冰块。好，你要还我，那是我的。我可以留着吗？不行，你都那么多可乐了，你都喝那么多了。不行，还我。好，回到正题。大家还记得上次介绍的那个底板是已经有开个洞，方便你灌瓦斯。那日本这个不一样，你是要先按下这个钮，将你的底板滑出来之后。再对着这个气孔灌瓦斯，瓦斯来，那我们就开始灌瓦斯吧。哦，它滴了什么出来啊？不要知道，好，那瓦斯灌满，那现在没有装子弹，所以我们要跟上次一样，要压着这个来做空发的测试。那我们先从单发开始，将弹夹装入。
真不错。它整体来讲，它的气灭效果真的比台湾的好上许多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来试试看连发。好像那种早上睡觉隔壁在施工的那个声音。其实呢，它是把电钻。说到电钻，你们知道一个东西吗？G18绝对不能少的，就是加长弹夹。有没有更像一个工具了呢？干真的。可惜的是，我当时候跟老板买了这个长弹夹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装这个长弹夹它就不能连发了，它就只剩单发的功能。总结呢，我觉得一样，以前的技术来说，这一把相当于比上次的还要更优秀了。那外观的处理上，虽然它是 ABS 塑胶材质，但我觉得真的不输金属材质。那如果说真的要评分的话，我个人啊，满分5分给几分？我5分会不会太低啊？我说满分5分，那个 range 太低了。然后满分10分，你给几分？整体吗？对，整体9.5。9.5，满分10分，你给9.5。9.5。哎，这个是老祖宗哎。说明一下，第一个，当然 full marking 是一定要的。但是它是日本制，所以它还是有一些，并不是真相上面有的字。那二来，这个2代 G18的外观只有它有，玩具枪就只有它有，不然就是要操作枪。那操作枪也是已经绝版，那这版也是绝版的。对，操作枪是什么？不像瓦斯枪一样，它可以射击。那它能做的事情就是装饰的子弹，然后上弹抛壳上，就是摆好看的那一种嘛。模型更像模型一点。了解。对。那这个外观的 G18真的是非常之稀有。那当然，现在如果你要用改装套件来改出这样的一把的话，也是做得到，但是相对的金额就要高一些，对的。那当时日本枪可以说是一品，就是只可远观不可亵玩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日本其实并没有开放外销这个东西，那能进就是台湾的商人自己去乱拿乱批一些货，有什么卖什么，有什么卖什么。那大家知道日币的币值跟台湾币值对的差异。那当时的玩具枪，当年它多少日币，就是直接变成多少台币卖，所以你会知道它有多贵。像这把当时好像是1.6万还1.8万吧？日币吗？日币直接变成1.6万或1.8万台币，哇，好贵哦！当时是这样卖。那现在过了这么久了，20几年、30年后，说真的，如果要说它的价值的话，很难去衡量啦，因为台湾可能找不到，但是日本你应该还是找得到。所以这些模型枪它是可升值的吗？还是它是会贬的？这间厂商它已经倒闭了 ，MGC 已经没有了。那这把枪更不要说，这是很早以前就停产，所以它相对的非常的稀有。那通常价值会提高嘛，但是有个问题就是，或许它本身价值很高，但是愿意买单的人并不多，因为仿真性跟操作手感比它优秀的，现在有的玩具枪太多了，那也相对很便宜。那你要怎么说服一个新手，或者是比较不了解的人，不了解它的价值的人，去用高的价钱去购买它呢？那当然了，它对我来说，它的价值只是越来越高。那当时我看到它的时候，就觉得它价值非常高，但是老板还是以这个论点用低一点的价钱卖给我，因为他也觉得，或许在一般人眼里，他已经没那个价值，甚至老板原本是没有想要卖的。那他说，因为我知道这个东西，我知道它的价值，所以他愿意转手给我。刚刚都没有试到这个长弹夹给大家看，那我们就用这个做 ending 吧。
这里送上最后的连发。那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麻烦在下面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。那如果有什么疑问或者是什么问题的话，或者是跟我一样有这些相关的兴趣，麻烦在下面帮我留言，或是私讯给我们哦。那影片到这里，拜。